张振远讲大话，又俾人追4000万。张家所其实有冇做数啊？张生，幕后金主系边个啊？究竟？我认为咧，而家咧系我当日卷入伪造文件案，被商罪科铲上门都唔回应系嘛？唔紧要，捉得嚟客预咗要还钱噶啦。上市公司新利控股大股东梁志汉，寻日入禀追佢4000万欠款年利息。梁志汉喺入禀状度话，今年初分别两次同商交所大股东由张振远全资拥有嘅新校控股达成借贷协议，由张振远做担保人，每次借2000万。四月嗰阵，双方达成协议延期，但最终张振远嗰边都冇还过钱。新利控股有一定澳门背景，近年上市嗰阵就得到崩牙区陶村洗米话有份嘅太阳国际证券帮手。大家仲记唔记得五月嗰阵，张振远口口声声嘅发声明话自己同商交所目前并冇任何债务嘅，而家和晒啦，分分钟只系冰山一角咋。曾经公开指张振远欠债，啊调翻转头俾人告诽谤嘅飞哥就话，再一次证明张振远系空心老官。佢仲做晒资料搜集啦，发现张振远根本就冇钱，都系靠住行会成员嘅影响力左借右借。有立法会议员就认为，政府要成立调查委员会，彻查佢嘅债务同曾经做过嘅公职有冇利益冲突。唉，阿振远啊振远，见你咁阴公猪啊，提提你啦吓。数码港之前未入禀追商交所，超过一年嘅欠租700万嘅，下个星期再唔还钱嘅话，人哋就会向法院申请逐客令，强制收回单位噶啦。我独爱 Legaster 格斯图特浓消脂咖啡，好味 slim 到万能独卖。